冷藏哈，豆干吃完放在冰箱冷藏，不要冷冻，冷冻它就变黑变散了，没那么好吃。冷藏大概1个星期左右把它吃完就可以了哈。冬天吃哈，9块9哈，这个豆干9块9 50片哈，450克，每一片4厘米大小，就这么大的50片。铁板烧煎可以的哈，铁板烧油煎也是可以的。给你们看一下完整的一包哈，9块9 50片。450克哈，还给你们送一包辣椒面，送的是特辣啊，5号链接送特辣，1号链接送的是中辣，送的是20克左右的这个麻辣椒面哈。买1包豆干送1包辣椒面，买2包豆干送2包辣椒面哈。没得买那个，人多的话咱们直接选200片就可以了哈。把袖子升高哈，把袖子升高点哈，把你们袖子吃高点哈，吃高点。我们现在吃的辣椒面在2号链接哈。现场吃的辣椒面是2号链接的微辣，2号链接辣椒面它有中辣、微辣、特辣3个辣度哈，能吃小米辣度的你们就去买个特辣，吃不了小米辣。热嘛，不要给我把这扒进去嘛，你给我把这生的扒进去转着哈。我都说你这不好炸，你应该站那边你不听嘛哈。等我捏出来，不要给我把这扒落去哈，我这炸不到哈。先把锅头这个炸出来好了哈。等等我捏出来嘛，这些全部是熟了嘛哈，这些全部是熟的，吃不完哈。对，不能啊！天天在这锅头搅哈，在边上捏哈，这边捏。大家搅起嘛不卫生嘛，你看是不是哈？几十个人哪个都可以搅一家是哈。现在炸的是1号哈，先给你们炸的是5号链接哈。5号链接豆干配料表的话有大豆、饮用水、食用盐、食用碱、酸汤，没有添加剂、防腐剂的哈。拿回家去这个豆干，老人、小孩、孕妈妈都可以吃哈。只要能吃豆制品的你们都可以买哈，9块9到手50片，每一片4厘米大小。发货的时候我们是抽真空加泡沫，现在并在一起发货的。拿回家去你们油炸哈，用菜籽油啊、大豆油啊、花生油、猪油都是可以的。冷油下锅，小火慢炸1到3分钟。热油下锅的话，炸个10到20秒就可以了哈。热嘛，穿凉面的带喽哈，快把你凉面吃好得了，不穿了哈。你先吃好哈喽，你吃好再。不过就在这吃哈，你都进来了，你还出去咋的？进来都不要出去了哈，进来就在这吃饱再出去了哈。吃饱了，穿2片又不够吃哈。姨妈穿2片要走，2片走了不够吃，是不是哈？不需要让来让嘛，自己进来都吃饱了哈，吃饱了再让都可以了哈。等我捏出来哈，等捏出来。不会的，姨妈他们很和谐的哈，很和谐的。不要走后面来捏了哈，走前面捏。现在炸的豆干是，现在炸的豆干是讲解中5号链接哈，炸的是5号链接4厘米的大方手撕豆干，9块9哈，9块9到手50片，450克哈。发货的时候这个豆干全部都是抽真空，然后用泡沫现在并在一起勾着发货的。买1包豆干送1包辣椒面，买2包豆干送2包辣椒面，都捏出来。人多咱们直接选个200片去下单，200片到手的话它有4包豆干5包辣椒面，一共是9件哈，人多选个200片大划算的哈。这个豆干的话1包50片哈，这么大一包，1包50片，总共的话有450克。发货的时候我们全部都是抽真空，然后用泡沫现在并在一起勾着发货的哈。不用担心天气热它坏哈，现在根本就坏不了了，全国各地都放温，都已经降温了，拿回家去油炸，都捏出来，捏这哈，油炸像我一样，我是用菜籽油炸的，你们可以用菜籽油哈，菜籽油、大豆油、花生油、猪油都是可以的。冷油下锅，小火慢炸1到3分钟，热油下锅的话，炸个10到20秒就可以吃了。除了油炸的话，还可以火烤哈。1号链接是软的，不算嫩，嫩的是3号链接哈。1号链接和5号链接一样，它都是碱水的手撕豆干，吃起来都是 Q 弹弹的，有嚼劲的，特别嫩的。你们要去买3号链接的爆浆哈，喜欢那种嫩的、入口即化的，要去买3号链接的爆浆。爆浆的话12块9，到手有100片哈。爆浆要嫩一点，手撕干要 Q 弹，要有嚼劲的哈。1号送中辣，5号链接送特辣哈，买1号、5号都可以。送的辣椒面不一样，这个是5号链接送的辣椒面，送的是特辣哈，5号链接送特辣，1号链接送中辣。豆干拿回家去的话，你们油炸哈，油炸、火烤、油煎，煮火锅，姨妈串2片的哈，切丝炒来吃，用空气炸锅，用淀粉吃，烤出来都非常的好吃哈。
没有买过，你们可以买一包去吃一下哈，好吃的再来回购。5号。